想当年，高和汽车可是吹着牛皮要造出中国最豪华的纯电动汽车，把国人搞得心花怒放，仿佛马上要开上未来战车。然而，老天爷似乎就爱看这种戏剧反转，短短4年，这个看似璀璨的明星直接变成了流星，砸得满地鸡毛，成了中国新能源汽车界的笑话之王。2024年8月8日，一纸来自盐城经济技术开发区法院的决定书，如同一记无情的重锤，彻底粉碎了高和汽车的豪华梦想。这份决定书宣告，高和汽车母公司华人运通正式进入破产与重整阶段，无异于对这家曾经叱咤风云的车企判了死刑。这一消息在业内掀起轩然大波，犹如一颗深水炸弹，在中国新能源汽车行业引发了地震般的震荡。高和汽车的传奇故事，堪称是中国新能源汽车行业最惨烈的悲剧。2020年9月，高和汽车以一款售价高达80万元的 Hi-Fi X 轿车惊艳亮相，一时间成为了全国瞩目的焦点。这款车型的问世，让无数国人为之欢呼雀跃，仿佛看到了中国品牌在高端市场崛起的希望。然而，高和汽车的辉煌却如同镜花水月，转瞬即逝。短短4年后的今天，这家曾经让人艳羡的车企已经沦落到了破产的悲惨境地。法院的决定书无情地揭示了一个令人心碎的事实：截至2024年4月30日，华人运通已知到期未能清偿的债务已经超过了公司的资产总额。这意味着高和汽车已经债台高筑，濒临崩溃。高和汽车的销量数据更是惨不忍睹，令人触目惊心。2021年，高和汽车的销量勉强达到4237辆，2022年销量略有增长，达到4349辆。然而，到了2024年的前2个月，高和汽车的销量如同自由落体，骤降至仅272辆。其中，曾经被誉为国产最贵电动车的 Hi-Fi X 销量惨淡到令人难以置信的31辆。这样的销量数据，对于一家汽车制造企业来说，无异于一场噩梦。高和汽车的失败，不仅仅是一家企业的悲剧，更是中国新能源汽车行业高端化道路上的一次惨痛教训，堪称是一场血的洗礼。高和汽车一直将自己包装成高端新能源汽车品牌，其第一款车型 Hi-Fi X 的售价高达80万元，妄图与奔驰、宝马等国际豪华品牌一较高下。然而，这种不切实际的高端定位，最终成为了压垮高和汽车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事实证明，高和汽车的豪华不过是镜花水月。在新能源汽车最为关键的3电技术和智能驾驶方面，高和汽车的表现简直可以用惨不忍睹来形容。在一个技术日新月异的行业里，高和汽车不仅没有引领潮流，反而总是落后一步，甚至几步。当其他品牌纷纷在智能驾驶领域大举投入时，高和汽车却显得异常保守和迟缓，仿佛是一个被时代抛弃的老古董。高和汽车的第3款车型 Hi-Fi Y 本应是其冲击市场的主力车型，然而这款车型上市后的销量惨淡得令人心酸，最初几个月的月销量仅在1000辆左右。这一数据与同价位区间的特斯拉、比亚迪、华为、理想等品牌相比，简直是天壤之别，犹如一个可怜的小丑在巨人们的脚下苦苦挣扎。高和汽车的困境不仅来自外部的市场压力，更源于内部的管理混乱。据内部人士爆料，高和汽车内部简直是一团糟，管理混乱得令人发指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公司内部甚至爆出了高管腐败的丑闻。这些问题不仅严重影响了公司的正常运营，更是给高和汽车的品牌形象蒙上了一层难以洗刷的阴影。在资金方面，高和汽车的处境更是惨不忍睹。今年2月，高和汽车就已经被迫下令
停止所有全资及控股子公司的日常运作，全体员工进入停工停产状态。这一决定无疑是公司资金链已经彻底断裂的明证。公司上下陷入了一片愁云惨淡之中，员工们的生计岌岌可危。为了自救，高和汽车可谓是走投无路，甚至开启了直播带货的自救之路。然而，这种看似新颖的做法，却更像是公司已经山穷水尽的最后挣扎。据第三方数据平台显示，高和汽车最后一次直播带货的时间停留在4月23日，此后再无动静。这种场景犹如一个曾经意气风发的巨人，如今却沦落到街头卖艺的凄凉境地。高和汽车的困境折射出整个中国新能源汽车行业的残酷现实。在这个血腥的红海市场中，没有核心技术支撑、缺乏明确市场定位的企业终将被无情淘汰。高和汽车的陨落或许只是一个开始，更多的新能源车极可能面临同样的悲惨命运，沦为这场残酷竞争中的牺牲品。面对破产的死神降临，高和汽车展开了一场令人心酸的自救大戏。他们的自救之路简直就是一部中国新能源汽车行业的生存恐怖秀，充满了荒诞、绝望和无尽的黑色幽默。首先，高和汽车尝试了一系列堪称疯狂的自救措施。在被迫停工停产后，他们竟然开启了直播带货模式。曾经高高在上的豪华电动车制造商，如今却沦落到在直播间里卖牛排。高和汽车的工程项目总监杨跃清亲自下场当主播，这种巨大反差简直如同一记响亮的耳光，狠狠地抽在了中国新能源汽车行业的脸上。然而，这种自救方式显然收效甚微，犹如饥饿的人试图用筷子吃汤一样，可笑又可悲。据统计，高和汽车最后一次直播带货的时间停留在4月23日，此后就如同石沉大海，再无声息。其次，高和汽车开始四处寻求白衣骑士，俨然一副等待英雄救美的可怜模样。据传，有多达5到10家企业与高和汽车进行了深入谈判。然而，这些所谓的白衣骑士们，最后无一例外地选择了转身离去，留下高和汽车独自在风中凌乱。每一次希望的破灭，都像是给高和汽车脆弱的心脏狠狠地来上一刀，让它离破产的深渊又近了一步。在这些自救尝试中，最让人啼笑皆非的，莫过于高和汽车与 iAuto Group Inc. 的合作。5月16日，双方正式签署了全面战略合作协议。iAuto Group Inc. 扬言要投入超过10亿美元来拯救高和汽车。这个天文数字无疑让许多人看到了希望。然而，截至目前，这笔资金仿佛是海市蜃楼，虚无缥缈。有人不禁怀疑，这是否又是一场华丽的骗局？在种种自救措施均宣告失败后，破产欲重整成为了高和汽车最后的救命稻草。然而，这根稻草是否能够承载起一家濒死企业的重量，仍然是一个巨大的问号。所谓欲重整，不过是法律给予濒死企业的最后一次机会。它允许企业在正式进入破产程序之前，先行与债权人协商，制定重整计划。对于高和汽车而言，这无疑是一线生机，但更像是临终前的回光返照。根据法院的决定，高和汽车有6个月的预重整期，必要时可以延长3个月。这意味着高和汽车最多有9个月的时间来完成自救。然而，9个月对于一家濒死的企业来说，恍如9年那么漫长。在这段时间里，他们必须说服债权人接受重整方案，同时寻找新的投资者注入资金。这无疑是一场与时间赛跑的生死竞赛。高和汽车就像一个被判了死刑的囚犯，拼命地想要在行刑前证明自己的清白。然而，高和汽车能否在这短短的9个月内完成涅槃重生，仍是一个天大的问号。
毕竟，在当前惨烈的市场环境下，找到愿意接盘的投资者简直比登天还难。更何况，高和汽车的债务规模已经庞大到令人啧舌的地步。截至4月底，其已知到期未能清偿的债务就已经超过了公司的资产总额。这样一个烂摊子，谁会愿意接手？高和汽车的惨烈陨落，不仅仅是一家企业的悲剧，更是给整个中国新能源汽车行业敲响了丧钟。表面上看，中国新能源汽车行业一片繁荣。截至2023年底，中国新能源汽车保有量已达到1952万辆，占汽车总量的 6.21%。然而，这个看似光鲜的数字背后，却隐藏着无数企业的血泪和绝望。在这个堪称修罗场的市场中，仅2023年就有超过30家新能源汽车企业惨遭淘汰。这些倒下的企业中，不乏曾经风光无限的明星企业。例如，曾被誉为中国特斯拉的蔚来汽车，2023年净亏损达到惊人的173亿元，较上年同期扩大 44%。这个数字足以让任何一个理智的投资者倒吸一口凉气。更为骇人听闻的是，即便是已经上市的企业，也难逃亏损的魔咒。据统计，2023年中国新能源汽车上市公司中有超过 60% 的企业处于亏损状态。这意味着，即便是那些看似成功的企业，其实也在苦苦挣扎，随时可能成为下一个高和汽车。雪上加霜的是，随着传统车企纷纷进军新能源领域，这个市场俨然已经变成了一个血腥的决斗场。比亚迪、华为、极氪等传统巨头的入局，无疑会让这场决斗变得更加惨烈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高和汽车的陨落或许只是一个开始，未来我们可能会看到更多新能源车企倒在血泊中。